36岁退休，自学中医后，我说怎么咳嗽吃梨反而加重了，肚子还不舒服。原来我把好东西全浪费了。第一个3皮水，陈允斌老师推荐的小食方：陈皮2片，醒皮1分钟，放入锅里，再加入梨皮、萝卜皮，适量清水煮20分钟。3皮水非常平和，大人和孩子都可以喝。第二个花椒炖梨，雪梨不去皮，在1/5处切开，刮掉梨肉，放入10粒花椒，5颗冰糖，加点水，盖上锅蒸30分钟。喝汤吃肉，咳嗽嗓子不舒服的快去试试。第三个小吊梨汤，只要你秋分喝到立春，都不用涂润唇膏了。把梨皮用盐洗净，保留梨皮去核，银耳加水泡最少2个小时。把银耳撕小朵，放入锅中，加水煮开，再加入梨、陈皮，去核红枣、话梅，煮40分钟。最后撒点枸杞，加点冰糖，小火再焖10分钟就好了。建议所有女生把奶茶都换成它。第四个雪梨山药百合饮，雪梨半个，山药50克，莲藕50克，百合10克，加入800毫克清水。破壁机豆浆模式，以白养白，便宜还好做。